家好，欢迎来到三味书屋，我是志恒，每天为您提供新内容。最近我收到了一位读者的来信，她说嫁给丈夫多年，丈夫却一直不同意她给娘家打钱。本来对此事非常气愤的她，无意间听到丈夫和婆婆的对话，忽然崩溃大哭。那么事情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我们一起去看看这个故事。刘美瑶的自述：我叫刘美瑶，出生在农村，从小在农村家庭长大，除了我以外，家里还有一个弟弟。可能是当时的农村比较落后的原因，我父母总是有一些重男轻女的思想。虽然弟弟在家里更受宠，每次父母买来的好吃的好玩的都先给弟弟。作为姐姐，我也很疼爱弟弟。父母能够带我来到这个世界，并养育我，我就觉得是一种很大的恩情了。所以我很理解我的父母。本来我的学习成绩非常好，从小学开始一直到初中毕业，每次考试我从没出过学校的前十名。但是造化弄人，我初中毕业以后，父母就不准备支持我继续上学了，所以只能选择辍学打工，帮着家里挣钱供弟弟上学。为了能够帮家里挣更多的钱，我几乎每天都要加班加点的工作，心想着能够让弟弟上一个好大学，一切都值了。但是弟弟平时因为太贪玩，对学习没有兴趣，最终还是没能进入大学的校门，和我一样也开始辍学打工。弟弟在外工作以后根本吃不了苦，可能和从小娇生惯养有着一定的关系。在外面工作一点委屈都受不了，三天两头的换工作。父母看到弟弟这样很是着急，这样下去可如何是好，自己都养不活，更别提结婚找媳妇了。过了几个月以后，我找了一个男朋友，他对我非常体贴，把我照顾得无微不至，几乎每天都去我单位给我送饭，对此我非常感动。就这样相处半年，在有一次我生病时，男朋友直接请假在医院照顾我。我被他的真诚打动，想要嫁给他的想法愈加强烈。出院以后，男朋友就带我回了他家。未来婆婆见到我时非常高兴，可以看出他们一家人都很喜欢我，还没结婚就把我当亲闺女对待。但是我带男朋友回到我家时却出现了插曲。我妈看中的并不是男朋友的能力，而是家里是否有钱。在我父母的眼中，我以后就要嫁一个有钱人，然后能够扶持一下家里的弟弟。虽然我妈不同意，但看到我态度坚决，他们拿我也没有办法。与男朋友顺利结婚以后，应我妈的要求，我们两个人每个月都要往家里打钱。这种日子一直持续了好几年。因为两人没攒下钱，结婚几年了都没有要孩子。但是有一次，我准备去银行给娘家打钱时，丈夫却拦住了我，死活不同意。找他询问说法，他什么都不说。对此我非常生气。在这几年时间当中，每个月都给我娘家打钱，不是早就说好的吗？为什么这次就不同意了？为此我还和丈夫吵了一架，说了很多难听的话，当时觉得丈夫非常不负责任。当时我们两个人一起承担的事情，这才仅仅几年就变卦。这次争吵过后，我和丈夫之间仿佛出现了隔阂，可能是我还在气头上，很长时间都没和丈夫说话。直到有一天我下班回家时，无意间听到丈夫和婆婆的对话，听到对话的内容，
我才知道是怎么回事。原来是我娘家突然变本加厉，原来说好了我们两个人每个月给他们补贴1000，但是最近几个月每次给他们打钱时，我妈都会给丈夫打电话和他多要。前几次丈夫没说什么，并多给了1000，但是我娘家越来越过分，竟然在上个月一次性要5万。丈夫没有立即把钱打过去，而是自己一个人回了我娘家一趟。去了以后才知道，原来我父母为了给弟弟还房贷，一直和我们多要钱，对我丈夫使劲压榨。知道这些以后，把丈夫气得不行。原本在瞒着一家的情况下，自己一个人顶着压力偷偷接济了我家那么多，到最后不仅没换来感激，因为没有更多的钱，还换来了抱怨。所以丈夫在一气之下不给我娘家打钱了。听到丈夫和婆婆的对话以后，我在门外哭出了声。原来是我一直在错怪丈夫，丈夫不让我给娘家打钱是正确的。面对我娘家的无理取闹，如果换了另一个男人，说不定早就撒手不管了。很感谢丈夫能够这么照顾我，帮助我，为我承担了那么多。看完刘女士的故事，志恒想说，婚姻是两个人共同努力创造，不是一个人的事，婚姻是两个人的事情。婚姻有的就是柴米油盐酱醋茶，过日子也许会遇到很多突发情况，要怎么解决呢？我认为彼此尊重很重要，家里的小事情也要与对方商谈再做决定。在现实生活中，往往夫妻俩出现问题就是从小事开始的。也许你觉得没必要跟对方说的时候，你们的感情就是出现隔阂的时候。彼此尊重，彼此小事都能商量，那么你们的婚姻将是牢不可破的。互相沟通，互相呵护，互相体谅才是关键。好了，这篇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建议大家一定要发给身边所有的中老年朋友们看看，也不要忘了右下角点击订阅，和志恒相约，每天不见不散，我们一起成长，一起幸福。